拍一拍，你再传给我哈，好不好？好，เล่นเต็มที่เลยลูกสบายดีนะเรา用横着拍。那是什么那个？啊？那是什么？那个字？等一下。在那个牌子拍呀。 잘 찍네. 역시 사진은 젊은 사람들한테. 立山黑布，欢迎你来到立山黑布。老婆过来啊！咱叫人甲咱翕好啊，咱叫台湾人，叫台湾人甲咱翕。